现在教这一款是老少皆宜的一个亲子在家里面可以一起玩的一种娱乐玩具哦。那这个打我压，它这个玩乐的概念很简单，就是一把这个空气枪哦，然后附它的子弹是这种 EVA 的软子弹，这种是打到再强都不会痛哦，软软的8泡棉的。那它的发射动力是靠那个空气推挤，然后射出来这样子。所以这枪跟子弹本身就是一个安全的一个设计，非常棒。然后现在发明的这一个目标标靶是一个鸭子哈，然后大家就是可以一起准备呢，从这个嘴巴打下去，然后看谁的分数最高。那它的标准配备呢，就是一个标靶，然后枪跟子弹，然后这个是可以装电池的。那一般我们标配就是一支枪带12颗的 EVA 的软子弹哈。那如果你觉得说，这个标准配备你想要可能家里很多人要一起对战的话，那可以另外再加购我们的子弹，一次买多一点，就不用那边捡，或者是再加购枪，看你要几把都可以。好，那我们现在介绍这个它主体的这个设计哈，它电池在后面哈，这有盖子，我现在拍照先把它拿掉。它有盖子的，这盖子装上去，电池没有附哈，那自己购买。装上去之后呢，这边就是积分总开关，压下去，它可以归零哦，压下去就归零。那当你的那个球打到鸭子的舌头的时候，它就会有欢乐的声音哦，会发亮，表示就记了1分。好，再打到。坊间有一些 copy 的它是打下去是没有这种欢乐的声音那就很打到就没有那一种成就感了。我们这一台是有的。那最后呢，子弹如果进来的时候呢，就是从这边捡可以从那倒出来，这边捡子弹。OK 好，那我们现在开始要对战喽。那我们现在就是先讲一下这个枪的装法这枪呢，你可以直接这边往里面塞就可以了，因为它这个有弹性，塞下去，塞2颗。然后我现在只在练习一下你就是拉长空气推挤往前一推，就快一点它就会有那种挤压喷出去的声音。再次那其实声音很大，但是一点都不会痛它一点打到一点都不会痛。所以装子弹是要从开口这边压，好装上去。那最多这一把最多可以装到10颗啦，就不要硬塞。但我建议不用装太多。那你如果多颗子弹的时候呢，你就要注意控制它的力道，因为你推越快的话，它可能一次发射2颗出来。像我示范一下，像我这装多颗嘛，因为我速度快要推2颗。那怎样让它一次1颗呢？就是很简单，你到时候你会抓到个感觉就是到哪里这样就停了，它就射出1颗了。那如果你是对战的话，那没关系嘛，反正射越多颗，敌人就越快被你打到。好，那我们就开始准备来填充子弹，好，对战。好，你现在把它归零好，归零。好，我们准备开始要对战喽。好，开始。好，看我们一起。